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是我们过去使用的最传统的水墨磨坊，现在跟我一起来看看吧。这个呢就是我们最传统的水墨，我现在呢正在磨青稞。咱们的青稞呢是从这个漏斗里面进入这个孔洞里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然后孔洞里面装到这个大转盘里面，把它碾成粉末。这个大磨盘呢，其实它下面是有一个齿轮，然后这个齿轮呢是由外面的一个小头来推动，然后小头推动齿轮，齿轮来推动这个磨坊。